人活着就是为了吃啊！人生短短的几十年，不吃不喝干啥呀？哎，这把根去哪儿了？二哥的肉应该就在这块儿。没有啊！哎，完了，这家伙又着急我口水。哎，这家伙藏得够深呐！茶哥，你看我又找着啥了？哎，你这个家伙一天就喝我的肉。你说你藏这些玩意儿干啥？你自己一个人也吃不完。过年过节不吃腊人啊？哎，茶哥，你这家大业大的，你那差这点肉啊？吃吧，整吧，茶哥。行，走吧。哎呀，中午又能整一顿了。哎，八哥，你们家也养母子了啊？对呀，茶哥。牛羊多吧？哎呀，那可老多了，我家那羊满山遍野，白花花的，那都数不过来。那你那么多羊，家里不忙吗？大冬天。哎呀，忙，咋不忙呢？忙死了，这会儿正接高子呢。哎，茶哥，你忙不忙啊？忙呀。你要不忙的情况下，你去给我帮忙。你想啥了，兄弟？吃点喝点得了。来点油，多来点。呼噜呼噜。这花椒麻椒乱七八糟。这来点干辣椒。这生抽老抽一起来。来点这玩意儿。这盐，多来点。这。下，耶！我家伙，慢慢炖啊，炖个2个半小时就可以了，慢一点。这样差不多熟了啊。茶哥，我先给你尝一块，我看熟没熟。熟了，茶哥。切，好，这样。这把根吃吧。绝了。来个大的。茶哥，你家这肉天天这么吃，还能够吃吗？牛肉多吃，那么多牛不吃干啥？哎呀，我怕给你吃没了。其实，人活着就是为了吃啊！人生短短的几十年，不吃不喝干啥呀？是吧？这话对劲，干就完了。兄弟多吃点啊，哥不行再给你再牛啊！行，太敞亮了，茶哥。